你们听说了吗？下午学校要体检了，我好害怕啊！这不是好事吗？你怕啥呀？哎呀，你不知道，这次除了量身高、称体重之外，还要抽血呢。啊，我最怕打针了，好害怕啊！没事的，小梅公主，到时候我给你打头阵，有我保护，你就不用害怕啦。你可拉倒吧，上次打疫苗5个女幼老师都按不住你。我那时候还小，才8岁，现在9岁了，当然不怕了。哎，愣着干嘛？你们谁先来？是我。还是我先来吧，待会儿我还有事儿呢。你先救你先，反正我不着急。好了，下一位。啊，这么快？蘑菇头，轮到你了，你快去啊！对呀，蘑菇头，你不是说了给我打头阵的？现在该不会是害怕了吧？哼，我才不害怕呢，去就去。别紧张，马上就好了。我才没啊，这么大针头。哎呀，你跟我说好，不都这样吗？男子汉大丈夫，害怕哪声？谁怕呢？才没有呢，来吧。小伙子，你这不行啊！怎么了，顾世杰？我该不会是他绝症了吧？什么呀？你多久没洗澡了？这胳膊戳黑，压根就看不到血管。咦，这泥塑下来都能当肥肉了吧？大惊小怪，也就3个月没洗澡而已啊！看到血管了，你别动，马上就好。啊，等一下，我还没准备好。哎呦！哎，小朋友，你没事吧？你把我屁股都摔疼了，我还去告诉我奶奶。可是你还没抽血呢。不打了，我等我奶奶来了，我再打。这好长，你说王奶奶来了，蘑菇头真愿意打针吗？这是冬梅姨的相亲对象，冬梅姨的情人节礼物，蘑菇头你都还给我。冬梅姨的不就是我的吗？你给我滚！
撑撑伞呢。真好，我的伞丢了，你呢就给我撑出去玩吧。哎，欺负我，我得想办法治治你们。嘿嘿，小梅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蘑菇头给你准备了情人节礼物，啊，好像是荷兰进口粉玫瑰，又贵气又漂亮。真的？对呀，我听他亲口说的。一会儿去小卖部找他，他就会送你啦。嗯嗯，算你识相，还知道告诉我这件事。真晦气，被小梅骂那个臭不要脸的，赢了200块钱。王奶奶，咦，这么辣的，没事，别来烦我。王奶奶，我看到小卖部桌上有粉玫瑰，不知道是谁送的呢。玫瑰肯定是老王头送的，这死鬼在外面旅游也没忘了我，我得赶紧回家看看去。哼，蘑菇头，这就是你要送我的粉玫瑰吗？真好看。王小梅，你在我家干嘛？还拿着我的花，还不赶快给我放下。你的老太婆都一把年纪了，谁会给你送花啊？阿姨，看我不好好教训你，让你知道我老太婆的厉害。奶奶别打了，我是你大孙子。打的就是你这个吃里扒外的，把我的花送给别人。你们干嘛呢？怎么拿着我的花打起来了？你的花？臭蘑菇头，你还不快说，这到底是谁的花？你觉得好看吗？浩辰同学，这是你表姐让我给你带的早饭。啊，早饭会影响我思考，还是不吃了吧。蘑菇头，你吃早饭吗？这个双浩辰什么意思呀？今天对我这么好，该不会是……嘿嘿，吃不吃啊？吃，当然吃啊。第二天，炸。咦，你怎么还化妆啊？蘑菇头，这口红你是偷东梅姨的，这样不好吧？你们这些俗人懂什么？只要浩辰觉得我好看就好了呀。浩辰，你觉得好看吗？你说不好看，我可是会难过的哦。我觉得这奇怪的星星眼是怎么回事？还好吧，我就知道还是浩辰你说话中听。我去跑步锻炼。哎，那人家等你回来哦。咦，总有股毛毛的感觉。我也是。一间。蘑菇头呢？他上次考试考了0.6分，徐老师正要等他谈话呢。不知道呢，他去上厕所了吧。对了，听说操场有我们班的篮球赛，你们去不去看？好啊。对了，浩辰，给蘑菇头留个纸条吧，徐老师正在茶水间等他。行啊。是甜甜的爱情。茶水间等你，这次一看就是浩辰的，没忍住了。幸好我早有准备。嘿，有脚步声来了。有。蘑菇头，这是啥造型啊？徐老师，考0.6分就算了，还敢打扮成这样？
你给我回去写检讨，写一万字。我错了，徐老师。徐老师，我猜你缺个趁手的鸡毛掸子吧。我信了，你正需要呢。冬梅姨，听说你们小卖部又可以抽龙珠了。对啊，要不要试一下？五毛一次。嗯，我先来两把。好，这可是我新买的龙珠呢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各路神仙快显灵！一号，一号，一号啊！86号，没事儿，别灰心嘛，这不是还有一次机会吗？说的对，这次呀可得给力点！一号，一号，一号！哇，我真的中了一号哎！什么？还真是一号！嗯，嘿嘿，小梅，我这可是新龙珠，你这么快就把一号抽走了，我这龙珠以后还怎么卖呀？要不我给你拿两个披萨，你过两天再来拿这一号。不行，我就喜欢一号，多少披萨我都不换。行吧，给你可得好好爱护他。哎呀，拿来吧姨，以后再来照顾你的生意啊。哎呀，今天第一个客户就这么倒霉。哎，小梅，你手上拿的什么啊？这是我在东北一小卖部出到的一号龙珠，你没有吧？好大呀，可以给我玩玩吗？我猜呀，这龙珠是我刚刚拿到手的。要玩，有本事自己去抽一个呀。行吧。拜拜。嗯。哎，小梅，你东西掉了。哎，算了吧。哇，居然是一号龙珠票。爷，我来对一号龙珠啦。什么？又是一号？不会吧？不信你看。我这一号龙珠已经被抽走了呀，你这是哪来的奖票？哎，大丫，你带着两瓶可乐干啥呀？学校不让带零食饮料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喝不就行了，你管得着吗？不喝也不行，我要去告诉朱老师，除非给我喝一瓶。那我也想喝。哼，实话告诉你们吧，其实这是一瓶可乐和一瓶醋，是冬梅姨要我带回去做可乐鸡翅的。那哪一瓶是可乐呢？我就不告诉你。想喝可乐自己来尝呀，酸不死你。香香，你在干嘛呀？我在跟詹雯婷合唱我们的爱呢，你也要唱吗？好呀好呀。我就不拼了，先试一下这一瓶。呸呸呸，酸死我了。嘿嘿，那这一瓶一定是可乐啦。哎，小梅，你可别全部喝光了，起码留个半瓶，不然不够烧可乐鸡翅的话，冬梅姨可饶不了你。嘿嘿，也是哦，浩辰，你想的真周到。啊啊，我的可乐你怎么全给喝了？你赔给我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这可乐实在是太好喝了，一不小心就要喝完了。我不管，我要去告诉朱老师，就说你偷别人家东西。哎，别别别，说偷多难听啊。要不这样，我把我的发卡送给你，别去告诉朱老师好不好？可是冬梅姨那怎么交代啊？哎呀，这个简单。冬梅姨，这可乐真不是我喝的，你相信我。你别骗我了，我只相信大丫说的。大丫，你不会骗我的吧？啊，嗯，那是当然的啦。